开机，开启手电筒，开启 NCV， 有电报警，无电缓慢，开启 Live， 火线报警屏幕显示 Live， 零线无反应。使用常见7号电池，后盖拆卸安装简单方便。高清屏幕，可更换表笔。开机即测自动识别，交流电压频率同时测量，直流电压测量，通断风鸣，电阻测量，按 cell 2极管测量，按 cell 电容测量。